Ciao.那我都被你吓到了。精彩的，精彩的是他。讲个笑话。泽利约他，讲个笑话。泽利约他吗？泽利这英雄，泽利这英雄怎么越他还要前面？也不是啊，对面血量低成那样，那盲僧他进来，他还有红，还有红 buff 挂在我头上呢，结果进来这个他越的，我们笑七的我这直播，对啊，这打完是真笑七了呀，本来对线挺难受的，玩着玩着突然两个击杀，一个助攻。吧，那多爽啊！
太冷，动不了吗？74×9.5，还可以。哦吼，这么猛吗？队友们都有点不适应啊。来让一个吧，他下来了。下来一趟不容易啊。打不起来啊，因为找到对面了，所以突然打不起来。如果不知道对面在哪的话，这波倒有可能打得起来。哎，还是会打起来吗？又绕了一个一圈。哎呦！我勒个豆，这个撞墙，这个闪现撞墙怎么说呢？吃个镀层呗，对吧？给你吃个镀层呗，技能都给他们中野消掉了，我大招。感谢妖孽的粉丝团灯牌，谢谢，感谢粉丝团灯牌。我本想和玛丽诺斯再玩一次巨龙勇斗。哦，说不定他的孩子不想和我玩呢。
W 到了。这也能打到我吗？这也能勾到我，我真有点没想到啊，没绷住啊。一博块钱吗？这次超过快十次的是对面上单啊！跟你讲，我的对局里面，是吧？反正打这么多天啊，很多真的，基本上每局都会有人死超过十次，就死的巨简单，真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让我叠一下 ，OK。让我叠一下，让我再叠一下。OK， 让我叠两下。我先走。完了，完了，冲我来的。就真冲我来的呀。OK， 死了，死就死了。小火龙打折力没什么问题，小火龙这英雄是能打折力的，而且是属于那种比较舒服的局，因为折力给小火龙的压力不大。73了，感觉这把叠不满啊，都叠不到那时候了，对面应该快了。我是笨逼，越骂越笨嘛，还有这种说法。
意思，欺软怕硬。这好爽啊，如果三波线一起叠的话，想都不敢想，那太幸福了，真叠不满，不是哥们，你还有大招啊。